啊。哎，一只小呀。最多是1个小时。你去吧。知道。我就猜有这个结果，还好地方小，不然都找不到它。来，我来吧。思思进去啊。哎呀，进去。进。哎呀，哎，这是阁楼了。好。你阁楼一吧？说话。你刚阁楼一次都可以。开门了，等医生过来让他测血。这个就是宠物医院喽。I give the injection first. Make sleepy. 哎呦，它害怕死了。扫掉6.8公斤了。5.4。Okay, so you wait there. 这是手术后还在麻醉状态，已经一动不动了。医生说大概1个半小时以后会醒。还有一只躺在里面也是一动不动了已经。他是抽这个血，他是需要轻微的麻醉的。在宠物医院折腾了一上午终于现在已经回家了。2只猫现在还在麻醉中呢，在等待苏醒。苏醒以后就可以进食了。其实把猫拖回去看起来挺复杂，但其实它要的手续不是特别的多。我现在就讲一点吧，然后给大家也有个参考，万一也有人像我一样准备带宠物回国，对吧？对，有个参考。第一个就是要打狂犬疫苗。如果你的宠物之前是有植入过芯片的，那就不用植入芯片了。如果你之前宠物没有植入过芯片的，那还需要再植入一个代表它的一个身份证一样的一个芯片然后打完狂犬疫苗以后1个月之后，你就可以去像我今天一样，就是抽血。因为马来西亚是没有中国认证的一个检验血清的一个实验室。全世界大概有几十家，反正马来西亚没有。有些发达国家有3、4家，有些国家就没有。然后我们是因为这个宠物医院的医生是个印度人，他大概跟英国方面那边有点关系。血清是寄到英国去检测的。也有人寄到澳大利亚，也有人寄到中国，中国也有，反正应该都差不多。反正这个东西它的检验费没多少，但是好像它的运输因为它是冷链的，一定要把那个血清要冷藏再运输，这个就比较贵一点。主要在路上面的花费比较多一点。
等检验完以后，大概2、3个礼拜，他出了报告以后，他会发 email 回来，然后你拿了这个医生会叫你去拿报告，拿了报告，他还会给你一份那个体检合格的证明，这个证明就是在你出发前大概1个礼拜，你就可以去找一个中介，他会帮你去到那个检疫所里面把这个证明签个字，就盖个章就可以了，就可以出境了。你就拿了这个证明就可以出境了，就这么简单。那因为你有了那个血清的一个证明以后，你回中国它是不需要隔离了。如果你没有这个血清检验证明的话，其实也可以回国，但是它就需要在机场隔离1个月。而且不是每一个机场都有那个隔离的设施，要北上广啊这些大的那个城市的机场好像没几个，才能隔离，所以也比较麻烦。其实隔离它也是要费用的，就是等于就是两边费用差不多，我好像算过都差不多，就看你怎么选择了。当初把猫猫一起拖过来跟我们一起生活，其实我们也没想到这么快回去，那就是这个疫情实在是让人猝不及防。本来以为我过来旅居至少5年是肯定要住满的，对吧？接下去该去哪儿还没定呢，住了5年再说。但没想到现在疫情的关系3年就要回去了，所以这当时也没想到我还会把猫拖出来再拖回去。总的来说，马来西亚这里疫情控制十分的失败。在整个东南亚来说，它也是最失败的一个。虽然印尼的每天的绝对人数比它多，但是印尼的人口数是它的10倍所以我觉得马来西亚的控制度非常的差同样别的东南亚国家控制的都比较好。所以我们也是考量再三，决定还是要回去。毕竟我们只是选择了一个旅居的一个目的地，我们是过来旅居半旅游半生活那种状态，跟别人带孩子来读书不一样因为别人带小孩来读书，你学校读一半你回去，那等于是非常的麻烦。就算这样也有很多人回去了，身边有很多朋友都带着孩子回去了。当然留守的也有，就是因为学校转来转去不方便，小孩一会儿读中国的教材，一会儿过来读国际学校教材，以后说不定回去又要读中国教材呢，太麻烦了。对小孩的一个成长也是不利的。但是对我们来说无所谓我们只不是选个地方旅居，现在这个地方不是很安全，那万事总得以安全为准，对吧？那这个地方你气候再好你空气再好，你气候再好，你不安全这个没办法，对吧？那不安全的地方也有很多，就风景好、气候好的地方，不安全的地方很多，像非洲这种地方我们也不会去。所以说还是以安全为主，所以我们考虑再三还是先回国。至于以后疫情好了以后再怎么样，那是之后的事情再说了，因为现在这个疫情谁也吃不准一会儿有一会儿没，会非常的麻烦。现阶段就是到过完年以后嘛，然后基本上隔离也快差不多，也不隔离管制期间应该也到期了，然后各方面都比较方便一点，我就把一些剩余的收尾工作做一做我们就可以回国了。希望回国以后我们也会去找一些适合我们居住的地方，我们也会去住初定，现在看下来初定应该是云南到时候也会在云南找一块合适的地方继续我们的旅居生活。希望大家多多关注，谢谢。哎呦我的妈！